你还没走啊？我放心不下你。我感觉心里很难过，我感觉有很多的委屈，可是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这些都已经过去了，我还在，有什么事情你可以跟我说。曾经爹爹和姐姐他们都是我头上的天，可是自从幽州行之后，我才忽然发现，原以为无所不能的爹爹，他竟然也有任人宰割的时候。我一直以为比我聪明比我能干的姐姐，他竟然也有左右不了自己命运的时候。为什么呀？凭什么？我们凭什么要承受这些？燕燕，我们已经很努力了，也一直会努力下去的。我知道这所有的事情只有一个起因，就是因为让一个会给我们带来灾难的人掌握了权力，所以我们所有人才会永远活在恐慌之中，永远活在不安当中。燕燕，别让旁人听见了。我说错了吗？从小爹爹就告诉过我，契丹八部从来就是有能力者居之，一个不能得到部族拥戴，不能给部族带来好处的首领，他是不合格的。我知道你一向比所有人都更有勇气。你比我聪明，德让哥哥，你能告诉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的大辽，我们的命运应该何去何从？这些事情需自己想才能想得清楚。如果我们现在这位主上他只是一个普通部族的族长的话，那他的做法或许并不比如今其他部族长更差劲。可当他拥有太祖阿保机以来四代主上苦心收拢的权力之后，他的肆意妄为就会把他的危害放大几百倍。人人自危之下必然藏着巨大的动荡。主上他是要杀掉那些所有反对他的人，还是要被那些反对他的人联手杀掉？德然哥哥，你和爹爹你们是不是已经……我愿意支持你们。这件事情放在心里，就不要说出去了。大姐知道，二姐还不知道，对吗？燕燕，有时候你真的比我想象的要更加聪慧，更敏锐。太平王不是，息影不是。那是指墨皇子还是明乙皇子？好了，这两天我带你出去散散心吧，先不要想这些了，好吗？我知道你现在还不能告诉我这些，但我希望一定不要波及我大姐二姐。